好，我们是星期力，今天带你认识不一样的我们。最大的困难就是以前没有就是集体生活这么久过吧，这个对磨合，这是一个主要是磨合的时期会比较互相帮助吧，互相照顾，对照顾。哦，那是的。他们说我撩不动的姐妹全变成了我妈妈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撩着撩着全都是女儿妈妈爱你。我就一直觉得袁湘琴是一个很坚持的一个女孩，就是一个男生对你爱答不理这么久，可以一死了这样追，但是你到现实生活中不，我怕自己会很累，发际线，因为我经常笑就会有笑纹，我是要刷下脸，我们都也是因为自己发，只是这个好看与丑的区别。我是习惯就是在画完眼尾后，那个眼线跟眼角处多添一点棕色的眉笔啊，或者眼影之类的，会显得眼睛大很多。我最近有学一个烘焙定妆法，你画完底妆之后，然后拿那个散粉敷到那个、也算是厚敷，敷到那个脸上，它就很像烘焙的一个过程。过5分钟到10分钟之后，你拿那个刷子把它扫掉，你会觉得这个妆就没有那么油。我们最近会有我们两个的双人，因为我们最近出新歌了嘛，对，最近出了一个小分队的一个 EP， 大家可以多多去听一下。第一个，谁是队内的搞笑担当？5个人，哦，5个都是。谁是队内团宠？每个人。对了，这个谁是队内最贴心，担任妈妈职位照顾大家的？我们两个。好吧，好吧。谁是胆子最小的？被公认了。谁是队内最能吃的？这两个，这两个只需要几个叉。谁是队内最臭美的？我觉得做艺人都需要臭美一点吧。谁是最爱发朋友圈的？谁是队内的美妆博主？我为什么用这个？因为他会给我们推荐一些产品。一拍合照最喜欢往后躲的是谁？谁是队内的网瘾少女？这两个皮擦，没有皮擦。喜欢的肯定就是3C1的阴影了。我的话可能是7D腮红，个人是比较喜欢眼线，因为我棕色眼线、黑色眼线都会用，腮红也是。我比较推荐一款三色眼影，它的那种配色很和谐，然后也很服帖。我推荐的是那个猪油膏，它就很隐形毛孔，然后它也是那种很清爽，然后再上粉底也很服帖，我觉得很棒。看一下走不走，但是像贴标签这一
方面的话，我觉得我不建议就是粉丝给我们贴太多标签，因为我希望我们是一个百变的团。我用的是青岩，青岩，我一直都在用原相机跟 B2R 这两个徘徊。我也是 Fudi， 青岩跟原相机，我们俩居然用一个拍实物的相机拍了自己这么久，我用了好多年，很好看的，我们用 Fudi， 我就是只用它拍摄的。我们是实物，我晴天买了一个 Fudi 连线笔。我看他会有时候会湿敷，哎，他在他宿舍里会，因为他的皮肤比较干，很敏感，也很敏感，就会倒化妆水，然后再敷在脸上，这样一直敷。他会拿化妆棉，化妆棉啊，就贴到上面。我看了就贴了几天，人就这样走出来了。啊，谢谢你出来啦。是本期有颜有品的 Superstar Chic Chili， 我是刘仁宇，我是苏瑞琪，我是罗一佳，我是张敬轩，我是吉利。新作品有我们，有我跟柔毅有一个小分队的新 EP 出来了，对。So tell me, am I yours?好，谢谢，谢谢。我是白羊座，我是狮子座，是天秤座，我是金牛座，是天蝎座。那你们谁最会照顾人？这两位大姐姐，比较，我们是小的，我们是团队最小的。两位小妹，照顾三个姐姐可累了。你们女汉子都挺，女神和女汉子，都挺，我觉得。对。这两个。我们两个19站的两位，今天他的妆应该属于是最淡的，因为他前面的眼线快掉光了，就只剩下眼。对，是吗？就反正就是没有。前面是用眉笔给你带的，然后后面是用黑色眼线笔给他画的。然后我们几个都是用黑，你是棕色，他是棕色眼线笔画的，然后也是。腮红，他们四个是属于用一个偏粉色系一点，我们两个属于偏珊瑚，对，珊瑚粉珊，然后橘色的系的，他们三个是偏粉色系一点的色，然后口红也是。我肯定是要推荐3CE的阴影，因为它是我的一个必备品吧，因为我的就是下颚线不太明显，我就会用阴影扫在我的下颚线的地方，会让我的脸看起来更。立体一点嘛，还有发际线那些鼻影我也会都扫一点，就是脸很小。对，我的话是推荐3CE的棕色的那个纤细眼线笔。我是一个手残党，就是特别不会画眼线。对，我所以说我很挑那种眼线笔，这个眼线笔非常的顺滑，所以说我很喜欢。推荐。我是喜欢用他们家腮红，因为我以前不太爱用粉色的腮红，是因为我觉得粉色很容易显脸臃肿，而且本来我脸就是属于圆那种类型的，所以用粉色会更显得我有点浮肿。但是3CE他们家的质感非常好，而且怎么说呢，特别是橘色系的，它会有一种自带的自然修容的感觉。我更喜欢用紫色系的，就是橘色系的，因为会显得脸会比较小。然后包括他们家哑光为主的比较多，然后我也更喜欢哑光系列的，所以他们家的不管是珊瑚橘还是粉色系的我都超喜欢，而且特别是两个叠加在一起，我觉得质感会更不同。我最近入了3CE的那个三色眼影，就是特别是一款珠光的那个南瓜色，就是它的配色会让你觉得很和谐很舒服，上妆也很服帖，主要是方便携带这么小一个。我是推荐那个3CE的猪油膏，因为我皮肤是比较干的那种，然后我用了它之后再上那个粉底液，它就会变得很服帖，然后也很控油很清爽，就整个妆容看起来就很舒服。对吧，而且没有就是毛孔会收。对对对，它会隐形毛孔，技巧靠胸脯我觉得是靠化妆，你不化妆怎么拍，我就感觉吵，反正就是把手机立起来往上拿一点，然后那种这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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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就是往就是尽量拿高一点吧手机。嗯，我发现我首先我是一个反正不太会拍照的一个人。首先第一是这种角度嘛，但是我最近 get 到一个非常棒的，就是你把手机摆在一个地方过后开延时，然后你在这还用脚，不然用脚把手机那样立起来了。就是你把它摆在那的话，就是整个脸就不会那么显，因为你这样举的话，两边脸其实会不容易拍得特别对称，所以说你把它平放在那的话，脸会是最对称的，也会很好看。我一般怎么说，我是觉得我哪边角度好看，一边就拍对脸，但是我是喜欢后期调色的那种，就我很喜欢调色，就不管用原相机还是用什么其他 APF拍的话，最后都要靠一个调色把它完工。对，我也觉得是因为我是左脸好看，所以我可能拍照的更多的是侧脸一点，还有就是觉得滤镜很重要，就拍出来感觉会不一样。对，我也是，就是先找角度，就会先就是自己分辨就是哪边脸好看，然后我觉得我是左脸要小一点，所以我也会就是拍照就会这样拍侧脸一点，要先找准自己适合的角度。全球潮流尽在一周。大家好，我们是星期里。一人要坚定手跨步。口水要出来了吧？不要害怕去改变。我喜欢这句，那我就唱前面那个。一起面对这个未知的世界。真好。新的虚语盖了盖的满满的加油打气，快接着你都穿到心哎呀我要接你的都穿到心里，半圈用语是就是什么 X S W L 笑死我了。对，美颜盛世哦 XXG 小学鸡这不是你吗？ Z Q Z G 真情实感哦，剪刀手 是吗？就是剪刀手，大打你要官方起来，我们大家好像都挺官方的分场合。对，睡起，他也是最能睡的一个，是太难熬了。是的，刘宇，我都不用说了。苏瑞奇，好了，选自己可以吗？苏瑞奇，哎不，我变成男生的话可能会有点渣。所以你变成男生，你是五个人都要喜欢一遍吗？不吧，我可能都不喜欢。出去玩了有个门。不，我是觉得我们晚上回去解决一下这个问题。对，我最想和有钱的一起去玩。好现实，但是很有道理。我要找一个会拍照的。哦，对对对，找会拍照的。我要找个就是很乐于付钱的人。我们都互换过一遍了。身体为什么？就是都换过一遍了。都想过，就是。